小儿咳嗽严重吗？刘桂平，儿童保健科主任医师。其实引起小儿咳嗽的病因和原因其实是挺多的，经常会把咳嗽呢就归到这个呼吸道的一个感染里头。那么就是我们拿呼吸道的感染来讲，我们也要看这个咳嗽它的次数比如看它是一天咳1-2次，偶尔咳一下呢还是咳的次数比较频繁，还有它咳嗽的程度我们会感觉它这个咳嗽是从嗓子眼里头发出来的呢，还是很费劲的从气管从很深的地方，它咳的时候很费劲那种咳嗽。还有呢，它咳嗽有没有痰有痰没痰，还有他咳嗽这个孩子有没有伴着有气喘呀，还有看他呼吸有没有平稳精神吃奶情况怎么样。如果他咳嗽次数也不多程度也不重，那我们就可以观察。那如果呢咳嗽呢比较频繁，程度也比较重，伴随他呼吸的一个急促，精神也不好，那我们就要及时的就医。但是现在呢，就是除了呼吸道的感染引起的这种咳嗽以外呢，有一些小婴儿他经常会呛咳因为他胃呢是个横胃，他一活动会把胃的内容物呢反到这个葫芦眼，他会偶尔呛咳1-2声这种情况呢也可以观察。其实还有一种过敏性咳嗽所以过敏性咳嗽呢，我们就要去积极的就是消除它的过敏源。专家提示：一、小儿咳嗽是否严重与咳嗽的次数、频率、程度有无伴随哮喘，呼吸是否平稳，孩子的精神、吃奶情况如何有关。二、如果孩子咳嗽次数不多，程度不重，可以进行观察；如果咳嗽比较频繁，程度比较重，伴随有呼吸急促、精神不好，要及时就医。三、小婴儿经常会呛咳，偶尔呛咳1至2声可以观察。四、如果是过敏性咳嗽，要积极消除过敏源。